发明棘轮花鼓的人真是个天才，它是山地自行车核心传动部件，主要由棘轮、棘爪、弹簧、轴承、翘体组成。当踩踏时，链条带动飞轮转动，棘爪在弹簧的作用下紧贴棘轮齿面，嵌入齿槽，使棘轮与花鼓外壳同步旋转，从而驱动车轮前进。当停止踩踏时，飞轮停止转动，但车轮还能继续滑行。这时候，棘爪在弹簧压力下随着棘轮滑动，发出熟悉的哒哒哒声，不影响车轮自由旋转。如果尝试反转飞轮，棘爪会被挡住，无法向后旋转，确保单向传动的稳定性，让骑行更安全可靠。